大家好，我们是一小的大肠杆菌。好无聊哦，现在要干嘛？所以就只有大家能干嘛？哦，好好吃哦 ，delicious， yummy， おいしい。哦，不要啊！怎么不要？要不然要干嘛？我们一起去宿营吧！耶！好无聊，不知道干嘛。对啊，暑假只能待在家，超无聊的啦。我们来去找乐子吧。好啊。那我们要去找什么乐？我这边，我的鸡鸡呢？怎么这样啊？怎么办？啊，我想到了，我们去宿营找当然好了。好 ，Let's go。那天宇跑去哪啊？原来在这里哦。这猪现在都几点在睡啊？起来啦！已经迟到了，赶快去宿营吧。走吧。臭脸了啦，我们一起去宿营吧。那我们穿上营服吧。我们一起去宿营吧！哎，你看那边有鹅哎，好可爱哦。但他都不过来为什么他都不过来啦？等一下，你看那边啊，那边有一只鹅。那里。哎，快快快！我要去参加宿营啊！我也想去。那我们走吧。一起参加宿营吧。怎么掉下
长的衣服是这件吗？不是，还是这件呢？可以不是。你看你哪一只？这件。哦，对了对了对了。欢迎参加肌肤素营。